大家好，我是龟龟。今天呢，我主要想给大家吐个槽。吐啥槽呢？我想给大家呢说两种植物，这两种植物呢，我劝你千万不能种，因为呢，我种了它以后可后悔了。这两个植物呢，它长得可能挺好看的，但种下去以后呢，你可能会后悔的想拔掉它们。今天呢，我想说的这两种植物呢，其实就是薄荷和竹子，是不是有点意外？那么别着急，慢慢的听我道来。那第一位呢，就是坑爹的植物，就是薄荷。这个薄荷呀，就是我一言难尽啊。你可能说，薄荷不是挺好的吗？清香、驱蚊，还能泡茶，不错。薄荷的优点呢，确实不少，但它的问题呢也很多。第一个呢，缺点呢就是它的扩张能力太强了，就像病毒一样。它的薄荷的呢地下根系呢是匍匐茎，一旦种下呢，它就像开了挂一样，疯狂蔓延。你种一盆，它能长成一片。你种在，除非你种在花盆里吧。如果你是种在花园里，那你隔壁的玫瑰呀，或者是别的东西呢，都会被它吞并。所以说呢，有人说呢，就是说薄荷是植物界的房地产霸主，趁土必争，趁根必杂。第二个呢，问题呢就是难以控制。如果你想修剪它呢，它会努力的长；你想拔掉它呢，它会在你没注意的哪个角落偷偷复合。除非呢你用花盆隔离它，否则它就是一个花园的入侵者。最后最主要的是呢，它的性价比比较低啦。虽然呢它香，但是呢你只要一小撮泡茶就可以了，剩下的99%呢它都在搞扩张。你花了时间，花了空间，花了精力，最后呢只得到一点点清香，是不是不划算？对吧？第二种呢，我们要说的花园的灾星呢，就是竹子。这个你是不是没有想到？竹子呢，是不是听起来很文艺？小桥流水人家，风吹竹影，摇拽生姿，对吧？非常的美，非常的漂亮。其实你想过，哎呀，我在竹子的旁边，如果是随风舞剑，是不是很有诗意呀？但是呢，你这个种下的不是诗意，而是麻烦。我本人没有种过竹子，但是我的邻居他种过，他呢就跟这个竹子啊斗智斗勇，斗了很多年。他说呀，因为他想就是说在他的家里造一些浪漫气氛，所以呢他就种了竹子。然后呢，他跟我抱怨的是，第一个缺点就是它的根系爆炸式扩张。那竹子呢，它能在地下悄悄蔓延，甚至几米，甚至几十米。然后呢，在你的那个草坪上，或者是邻居的花坛上，甚至车库旁边都能冒出一根新的竹子。所以有人说啊，竹子是地下特工，行动隐秘，破坏能力极强。所以说呢，我们家的邻居啊，跟着他呢，斗智斗勇了很多年。第二个缺点呢，就是你这个竹子种下去以后难以根除。你以为砍完就完了？不会的，一般情况下，它在你砍完的地方旁边呢再生出来，你的挖根。第三个缺点呢，就是性价比比较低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虽然长得快，但是你不能吃它，因为它不是笋啊，也不能随便砍它，它比较硬，而且工作量还挺大的，就是你砍它的时候还挺难砍，而且它还占地方，就是说比较抢养分，你花了很大的精力，结果呢收获的呢也是一堆麻烦，可以这么说吧。所以说呢，这两种植物啊都不适合花园种植。那薄荷呢跟竹子它们的缺点都是根系蔓延难控制，
而且呢就是说性价比呢就是说不是很高，就是说虽然说像竹子吧，它有文艺的外表，但它的实用性比较低。薄荷呢，它是清香有余，但是它你来喝茶也就喝那么一点吧，也不需要很多，其实有那么2颗就可以了。但是它能给你发出1000颗、100颗、10000颗，你如果不控制它的话，我每年都跟我们家的薄荷不停的拔呀，不停的拔，但是它每年都给我不停的长啊，不停的长。所以说呢，这个还是挺麻烦的一件事情。其实啊，在花园里种植植物呢，就像谈恋爱，有时候呢，你不要光看它的颜值，也要看它的性格或者是性价比。那个薄荷和竹子啊，都是那种前期甜蜜，后期爆炸型的。因为就是说，你要种它之前，首先你要了解它，你要先问问自己，你准备好跟他们斗智斗勇了吗？如果呢，你不想踩坑，那么就不要浪费这个精力和时间吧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了，希望大家喜欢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节目，请帮忙订阅、点赞、转发，打开小铃铛。谢谢，谢谢，再见，再见，拜拜。